大家好啊，我是蔡律师啊，我们在新为明律师事务所。我们今天这个视频的题目是中期选举后谈绿卡申请形式和排期情况。那最近呢是这个美国中期选举刚结束，那另外呢移民局也公布了下一个月2022年底的这个绿卡的排期情况。那在这里呢给大家更新一下啊我们的分析和对未来的展望。那总体来说呢，我们看到这个中期选举呢，现在共和党呢可以控制众议院，民主党控制参议院，所以从这方面来说，简单来说呢，我们认为任何重大的移民改革法案恐怕很难通过，或者简单来说呢，今后几年里面估计呢，这个移民法会和以前差不多，没有重大的变化，比如说取消排期，就是说取消这个国别配额之类的，像这样的。那从美国移民法的政策角度来说，和以前差不多。那么根据排期形式我们现在看到现在的排期是怎样的，或者将来会怎么样呢？那么现在呢 ，EB1 类别杰出人才，或者说跨国公司经理啊这些，还没有排期，但是呢。移民局在最近刚刚发布的新的 Visa Bulletin 里头讲到呢，说预计啊，今后再过几个月，因为申请的人数多 ，EB1 对于中国和印度出生的申请人也可能会要开始排期。那这个说明什么，或者因为什么呢？因为各种原因，众所周知的原因啊，有这个国际政治，也有经济的原因等等。那现在呢，想办理美国绿卡的人应该说比以前更多。那移民局收到了。比以前更多的申请，那相应的呢，移民局估计，包括美国国务院通过对 Visa Number 的需求，估计今后一段时间 EB1 类别也会出现排期，反映了申请人数的增加。那么对于 EB2 包括 NIW 以及 EB3 现在排期情况是怎么样的呢？ EB2 呢排期现在到2019年的中间，也就是说有3.5年左右的排期时间。EB3 呢到2018年的中间，也就是说有4.5年左右的排期时间。那么排期走向会怎么样呢？过去一段时间我们看到排期前进相对缓慢一点，过去几个月。但是呢我们知道排期有两套系统，一个是 filing dates， 一个是 final action dates， 也叫表 A 表 B 等等。这是一些基础知识，可以看我们此前的文章和视频。那我们看到呢，虽然 filing date 前进的不多，但是 final action date 呢一直还在有前进，二者现在接近，这个也预示呢就是 filing date 过一段时间可能还会有前进。也就是说现在呢 NIW 排期在3.5年左右，这个排期呢在过去10年里一般都在4年上下浮动。一定程度我们可以类比，比如说就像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那中间呢它也不停的在变化，但是呢大致在一个范围内浮动，从2005年啊这个汇率改革以后到现在10几年，那么基本呢都是这么一个范围。一定程度上呢绿卡排期也有类似的情况， EB2 EB3 的排期呢，有的人有各种耸人听闻的估计啊，计算算法啊，这个呢因为各种变数很多，如果你的数据呢本身这个来源就不见得那么可靠呢，就有 garbage in garbage out 这个问题。那比如说呢这个申请绿卡的人数，对吧，这个呢因为受到各种情况的变化，那有自动调节的问题，如果排期时间很长，有的人呢可能就会改变申请策略，暂时不申请或者办理其他国家的，如果排期时间短，可能就会吸引更多的人来申请。所以呢这个一定程度，或者我们比喻就像猪肉价格等等一样，那肯定会有经常变化，但是呢长期来说它是围绕着一个基准线来浮动来变化的。那总体来说呢，根据这个排期的预计，我们对申请人有什么样的建议呢？那如果说你符合 EB1 的条件，那么可以考虑呢尽快的开始申请，这样呢就可以这个避免说等到排期开始了可能会更紧张，对吧，那么会给在美国的身份造成麻烦。举例来说，如果你现在在美国生活工作，如果你符合 EB1 的条件，那么近期就可以申请，这样呢可能就不需要办理工作签证 H1B 的抽签。如果你人在中国，但是孩子呢担心超龄问题或者上学问题，现在办 EB1 呢就可以短期来到美国取得绿卡定居。但是呢如果说有排期以后呢，那就不好说了，可能要等的时间就更长。那么对于 NIW EB2 类别有什么样的启发呢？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优先日期啊就更有用了。那么优先日期呢是你I-140申请，不管是 EB1 NIW 等等类别的提交日期
那么以前 EB1 不用排期的时候呢，有的人觉得，哎，反正我早晚积累条件，到时候直接办 EB1 就是了。那么现在呢，如果要有排期，那你如果同时办一个 NIW， 那么取得一个较早的优先日期，这样呢，即使有排期，你有较早的优先日期呢，就可以不用等，或者说等的时间比较短啊，这就一个优点。那么一般来说，如果你符合 EB1 的条件，那一般也可以符合 NIW 的条件，就像买鱼买一条大的还饶给你一条小的一样啊，就像这样。那么呢，这个相对来说也不太费力。那有的人因为各种原因有这个迷之自信，是吧？觉得我一定要办 EB1， 哎，要办 NIW 不行。郭德纲的相声说一定要等宾利车来撞，夏利车不行啊。那这个看个人的情况吧，对吧？就根据我们过去的经验呢，很多其他的客户啊，有的时候也都感到后悔，说其实3-4年前就可以办 NIW， 排期等也排到了，对吧？那你这个 EB1 申请不是自说自话，全由自己来决定的，要由移民局来决定是否能够顺利批准，对吧？所以呢，从这方面，我们总体来说建议，如果你符合 EB1 的条件，尽快采取行动；如果符合 NIW 的条件，或者说borderline 这个 EB1 有可能符合但不那么强，那么可以 EB1 NIW 都申请；或者如果符合 NIW 的条件，可以先申请 NIW。说到这里呢，关于 EB2 类别最近的绿卡排期 Visa Bulletin， 现在全球呢所有国家都要排期了，不仅仅是来自中国印度的，所以这也说明一定程度上对美国绿卡的需求增加。那这个也很容易理解，大家每天你看国际新闻，有这个欧洲的战事，然后呢其他国家汇率欧元、英镑、日元等等，对美元都有贬值，其他国家包括人民币，其他国家的货币，第三世界国家的巴西的、墨西哥的等等，这些国家货币也有贬值的问题。那所以呢，从这些方面，哪怕从这个经济、工作、就业机会、事业发展回报角度，可能也会有更多的人考虑从全球移民美国。那这个大的形势，个人不能改变，那个人能够控制的呢，把握自己的命运，对吧？如果你考虑想要移民美国呢，那还是可以尽早开始行动。另一方面呢，最近一样的一个新闻啊，这个 Trump 呢，他说2024年还要重新参加选举，那这个会不会增加新的变数呢？我自己认为啊，根据呢最近中期选举的结果，根据美国当前的政治现实， Trump 来参加选举呢，不太可能能够当选。实际上呢，总体来说，因为这个搅局这个行为呢，可能让民主党当选的几率更高。那么从这方面来说，总体来说呢，对于职业移民或者对于移民政策本身来说呢，应该说民主党政府的这方面相对宽松一些。如果回顾呢过去在 Trump 几年里呢，推出了各种什么公众负担啊，什么更多的这个485 interview 啊，还有别的 H1B 的限制啊等等，这些后来拜登上台以后呢基本都废除了。基本的一个总结呢，就是中期选举及最近的政治现实啊演化，我们的观察和分析呢是今后一段时间法案不会有变化，那相应的这个移民法的框架还会照旧。此前大家可能听说过啊，很多印度人尽力推动 lobby 的呢是说取消国别的配额，对吧？这个法案前后换了几个名字，现在呢过去2年可能关注的人少一些。那么现在呢，因为世界有各种其他的问题，总体来说呢，对于合法移民这个制度改革呢，相对来说不是一个紧要的任务，短期看不到美国国会有这方面的很多讨论，所以呢我们估计这方面也不会有太多变化。但是反过来另一方面呢，我们知道印度申请人排期时间比较长，那像这样呢可能有更多的印度的 IT worker 啊，或者是其他的专业人士啊，或者跨国公司经理啊，他们会考虑办理 EB1 类别，这样呢也增加了对 EB1 的需求，所以呢这也是 EB1 会要出现排期的一个重要原因。因为来自中国的申请人因为各种原因有需要留在美国的或者润到美国的，那么来自印度的申请人呢也有类似的情况，因为人数总数比较多，是吧？大家知道人家预计可能明年印度就要超过中国成为世界第一人口大国了，那么而且印度的人口结构比较年轻，符合这样移民的人数也比较多。总结一下，我们认为移民法的框架不会有大的改变，然后呢关于排期呢应该会基本稳定，但是呢根据美国移民局和国务院的预测，可能会比现在略长一点， EB1 可能会出现排期， EB2 EB3 呢最近有一些停滞，但是呢我们的建议呢就是如果符合 EB1 条件可以尽快申请，如果符合EB2 的条件，那么你可以考虑 NIW 尽快办理，或者 EB1 和 NIW 都办理。
那更多的关于这个移民申请的其他的情况啊，如何符合条件，如何得到评估啊，等等申请的流程，可以参见我们其他的文章和视频。有更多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